当然我是抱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就是你的人生有蹉跎到，然后你现在有点后悔。 Did it ever occur to you that you've wasted your life, or you did waste a huge portion of your youth, and now you regret it? 你现在就后悔。 And you wish you could, you know, relive your youth, and this time around, you would do it differently. 所以重新活，再活一次你的青春岁月，然后这次你会 you would revamp yourself,你会重新来改造自己一下。要真有这个机会你会吗？我个人觉得我还是会卯起来蹉跎，我记得是五月天的歌词，真的，因为个性不会变。你要我今天每天 grind, 然后就为了能够比如说变成医生，变成了不起的工程师或之类的，或读一些我没有兴趣的事情，的东西，我觉得我还是做不到。所以我可能还 I would still probably end up where I am now 我可能到最后还是现在的这一个结果。所以你呢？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所以我或许可以下面留言，说一下下，讨论一下下。那这边这是一个年轻人说的，这个帖子。 I wasted my teenage years doing absolutely nothing and I deeply regret it. 把它先读完好了。 So to preface this, I'm still a teenager and I'm in college. 我看到这里我就想骂这个人，你他妈今年才18，你跟我说你的 teenage years 浪费掉，你神经病。你 You have your whole life ahead of you, buddy. OK, 你想抱怨还太早了，连我都觉得我现在才40多，我还有好多好多年可以做影片，我的健康程度也算 OK。 你今天要熬夜录影片我都还做得到，所以你不要说是你已经什么什么后悔屁嘞。但我们讲一下他这里一个词 preface。 face 是脸，加一个 pre怎么翻译啊？这个就是我们在书啊或之类，你们看到一个前言序言，所以这个词叫做 preface。OK, 所以我要先说一下哦，我还是个 teenager, 然后他现在读大学。好啦，我们把这一个年轻人说的话看完。During my high school stint, 这里有一个字，等一下再看 stint. I was an absolute shut in. I never left my house unless it was for school or family outing.I had zero friends and didn't make any. During all this time, I somehow deluded myself into thinking that I'm happy with my life. Now that I'm in college, I deeply regret everything. People would talk about all the fun things they did during their younger years, such as going to parties, having relationships, etc. I am disgustingly ashamed of myself.他也是 with myself. I can't seem,拉到了一下，对不起。I can't seem to break the cycle. I spent my freshman year of college living like a monk. All I did was study and get good grades. Seeing people happy around me has been driving me nuts. I've become so depressed with the state of my reality to the point where I've considered walking onto oncoming traffic. 这里也是打错一个字。I don't know why I did this to myself, and I absolutely regret every fiber of it. 结束。好，扯了半天，到底在扯什么？他这个孩子在抱怨什么？再看一次，所以在他的高中的 stint 的时候，这个 stint 蛮有趣的一个字。他的意思其实是你打了一个什么工，做了一个那个工的那一个，我或许不应该讲打工，总之你做了一个工作，那个职位的那个整个历程，我们可以叫做一个 stint。所以我当过短暂的业务，我就可以说那是一个 stint, OK, 一个 stint, 所以不是 stunt 是那个特技表演，所以你做了一件事情，做了一段时间，那就是一个 stint, OK, 所以在高中你也可以说那是一个 stint, 所以他说 during my high school stint, 可以，你可能你如果想换成 career 之类的，大概说得通就是 OK, 所以他是一个 shut in, 那你大家可以理解他就是一个把自己都关起来，他是一个高度的 introvert, 你会发现我们有时候喜欢用的一些词，外国人反而 不太用。像我们 introvert 这个词，我们常看到他为什么不用？我就因为 introvert 这个词太普遍了，所以他们有时候会生出一些更新的词来把这些老掉牙的字换掉。所以我们身为一个语言的学习者，也只好一直跟着。所以这边说 I was a shut in, I was an absolute shut in, 听懂了大概。所以从来不会离开家，除非是有必要。读书啦，或者是 family outing, 就是家人一起出去玩，所以 outing 这个词可以这样子用，倒是一个蛮普遍的用法。零个朋友 I had zero friends,
OK? Didn't make any, 然后没有缔结任何友谊。OK? During all this time, I somehow deluded myself. 在这段时间我欺骗我自己。所以一个词叫 delusion。delusion 就是你有着这个幻想。OK? 好，不是 imagination, 好，是幻想 ,delusion, deluded。所以他 delude 他自己。OK? 去想着说 I'm happy with my life. 好，哦，人生很好。That's a delusion.OK， 然后 that I'm in college， 现在我进大学了，然后他就 deeply regret everything。所以事实上 ，regret 这个字是我们今天想讲的一个重点。如果 regret 加一个，你看他加的是 everything， 对不对 ？regret everything， 那你大概可以理解他后悔 ，right？ 因为 regret 这个字，我们可以翻成后悔，也可以翻成遗憾。中文一样吗？哦，不用大写哦，对不起 ，regret 可以翻成后悔，翻成遗憾。Again， 我再问一次，中文一样吗？其实不一样，其实不一样。后悔是想要把这件事情啊 ，I wish I could take it back， 而遗憾这是 ，Well I'm sorry， 啊，我很遗憾，你这个笨蛋，我救不了你，帮不了你，我很遗憾。那我后悔做了什么事？那跟遗憾好像不太一样。如果换个说法，大家说得通。好了，我们中文不要想太多。所以这里大概就是翻成他后悔。好，所以现在进大学了，但他却后悔这一切 ，regret everything。所以 regret 加 ing，OK，regret 加 ing 就是后悔，表达后悔。所以我下面就造几个例句，我后悔告诉你真相，像你要跟我分手或跟我断绝友谊、绝交，然后就啊，我真后悔告诉你 ，I regret telling you the truth， 我不应该诚实的说你很丑啊，对不对 ？Right？ 那如果加 that 这个句子的话，也一样 ，I regret that I told you the truth。哦，我很遗憾，我很后悔告诉你，差点讲的遗憾，后悔告诉你告诉真相，哦，说你真的很丑之类的。但如果今天 regret 加的是 to be 的时候，哦，加不定词的时候，则是哎，我必须很遗憾的说，我必须很遗憾的，我得做这件事。你知道这个句子啊，真的是痛死我。什么叫痛死我？我刚讲书读不好嘛，那书读不好的时候呢，这个当然没什么好后悔的。可是在这个申请大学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啊，烦死了，书读那么烂，还得想办法弄个大学读，满足爸妈嘛。但现在回头来看，我还是觉得读大学是正确的选择啦。虽然说我读得很慢，后来也是拖了好多年才把它读完。总监一直爆自己料，说自己读很烂，但这是事实，没什么好隐瞒的这样子。但我真的大学有毕业了。好，所以我刚刚讲的就是这个东西让我很痛，怎么痛？申请大学的时候，那在国外申请大学跟台湾想要进大学不太一样，台湾你考个学考，考个学测啊，考个指考啊这样子，那可能还会有备审啊什么那些，对不对？那在国外的话，你只要把成绩送进去，那成绩 OK， 大学就会寄信跟你说你进了或你没进。那所以你寄去成绩之后，你接下来就要做就是等而已，好，就等。那你收到大学来的东西齁，大概就是有两个结果，第一个是你收到一个平信。你看到平信，你就可以觉得你可以把它撕掉了。你就已经啊 ，fuck it。为什么？因为平信就是来打枪你的 ，OK？ 而相对的，如果你收到一个大大的包裹啊，那就是他把学生手册寄给你了。哦，他希望你可以先看看学生手册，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大学是怎样的啊，因为他要收你了，所以直接寄一本学生手册给你。甚至有的人还收到里面有一些小小的礼物或什么这些的啊，所以你只要收到是大包的包裹，你就会觉得呀，开心，我进了。那平信的话，好，所以我收了好几封平信。那你会不会打开看？你还是会。他第一句就告诉你 ：“We regret to inform you that 啊，你没有进我们的大学。好，所以我们很遗憾的告知您，你被我们打枪了。”这样子。所以啊，这个 regret to 加原形这个东西，那时候我彻彻底底学会了，但是很痛。OK， 被大学各种打枪。好了，所以这里他用的都不是 regret 加 to be，regret 加 I 直接加名词就是后悔。OK， so now that I'm in college, I deeply regret everything。可以的 ，People would talk about all the fun things they did。所以当然就讲一些哇、哦，我们在比较年轻的13、14、15、16、17岁的时候做一些疯狂的事情 ，all the fun things that they did during their younger years。好比说去 party 啦 ，going to parties， 然后交男女朋友啊 ，having relationship 之类的。那他呢，就是觉得。很丢脸，好，所以 I am disgustingly ashamed of myself。所以他好像没有办法从这一个循环中，好，从这个轮回中打破。I can't break the cycle，
break the cycle， 大家可以理解。为什么？因为进了大学第一年，他活得像一个和尚一样，修道士一样。I spent my freshman year of college， 第一年 ，living like a monk， 活得像这个修道士 again， 和尚一样。All I did was study and get good grades， 我就是读书得好成绩。然后看到人们都很开心，身边的人很开心 ，driving me nuts， 让我都快疯了。所以他已经变得如此的 depressed， 很忧郁。什么呢？很忧郁，就他的人生的现况 ，with the state of my reality， 大家可以理解哈 ，reality 现况 ，state 状态，所以他的现况的状态，他感觉得非常好，很 depressed，so depressed with the state of my reality。那这个 depressed 到一个点，以至于他都快要那样了，做一个什么事？所以这个是一个母语人是很爱用的构句方式，而是我在台湾几乎听不到的，几乎听不到，所以非常鼓励同学，把这个试着学起来。所以做一件事情做到一个份上，以至于你想干嘛干嘛，这就是 you do something to a point or something gets built up to a point， 然后你再加就是 where， 然后把句子写出来。所以这里我有稍微标注一下哈 ，to the point where， 就这样子用。So something has developed to the point where， 然后接下去 ，OK OK， 我造个例句给你看。我们先不要看他的，就假设我今天我有个女朋友，我跟她吵架，我气到一个点一个份上，我几乎想要拿拳头起来打她。So I was so angry to the point where I almost lost my shit and punched her in her face。OK， 大家听懂哈？所以我已经生气到一个 to the point where。我几乎 lost my shit， 就是我的神经要崩溃掉。Where I almost lost my shit and punched her in her face， 揍她的脸这样子。OK， 所以一件事情累积到一个点一个份上 ，where 接下去。所以他这里说的就是这个方式哦。So I was so depressed with the state of my reality to the point where， OK， 好，到这个份上 ，I've considered walking onto oncoming traffic。这里应该是 oncoming 哈、哦，所以他想要。对着车流走进去，就是让车撞这样子。哦，所以我想要走到路上让车撞，大概是这样的概念。好，这边我顺便有看到，就我在自己看了这个东西，我做了一些这个小小 research， 说，在路上走路最安全的方向，其实不是应该顺着车流走，因为你要是往前走，然后旁边都是车跟你走同方向的话，你从后面被撞到，你根本就不会知道。所以比较安全的方式其实应该是你要走逆向 ，OK？ 所以车往你脸上流过来，然后你就走它的路边，这样才是安全的。因为你即便要被撞，你也可以很快跳开，这个是很合理的。其实哈，好 ，Anyway， 所以这都不是走 ，You are not walking onto oncoming traffic. You are walking, you know, on the side along it, but in opposite direction is what I'm trying to say. 好 ，Anyway， 所以他。反正就很后悔 ，He regrets every fiber of it。他用了一个有趣的 expression， 叫 every fiber of it。他里面每个纤维他都后悔啊，听起来蛮奇怪，不过蛮生动的，就是了。OK， 所以下面能给他的补充啊，就是你他妈神经病了。OK， 真的，因为一大堆人就说 You're only 18， come on， you're still young at 18。OK， 然后他这边也有讲 ，I can tell you have a very bright future ahead。Yeah， OK， have a bright future ahead of you。Have ahead of you 就在你眼前这样子 ，OK。然后我们这里再多看一个东西就好了，就是 overrate 这个字 ，Yes，OK、okay。再说的是，他的说法我不是很同意了，但是就他说法了，所以他先说了，你不要然后走到这个车流里被撞了，哦，别干嘛 ，Don't do this。他说 ，The whole high school experience。Is one of the most overrated things in American culture, in my opinion. 好，他认为高中的体验就是美国文化中最被人家 overrate 的一件事情。Rate 是评分 ，overrate 就是过度的高估了这样子。所以 underrate 就是被大家给低估了，被大或许我讲低估不是最正确的词，因为低估有 underestimate 这个词。Overrate 大概不要翻成低估，被人家评分评的是，过低了。我们有一个叫做"名过于实"跟"实过于名"，是不是啊？
名过于实好像有，实过于名是我自创的片语哈，成语大概是名过于实，你大概可以理解。就他成名，他有名，可是他实际的功夫没那么厉害啊，所以名过于实。那那个就叫做 overrated。OK， 那相反过来，你很有实力，可是名气不太大，所以你就是一个 underrated。所以我们有时候觉得林书豪其实打得很好，只是大家给他的分数不太高，所以没有 NBA 球队要他。我们就可以说林书豪 Jeremy Lin is a highly underrated basketball player。Underrated。所以大家给的分数、啊、低于了他该有的 underrated。 所以这里说美国文化里面很被 overrated 的一个部分就是高中体验。当然我们在很多电影里面都看到哦，高中 party、啊、年轻这些的青春最棒了，可是他说这是 overrated。 OK， 我蛮同意的，其实程度上、啊虽然我在高中交了人生最好的朋友，但我会觉得整个高中体验真的没有那么 glamorous， 没有那么华丽，真的没有、啊、我们的高中过得也非常稀松平常。好，那 college 是一个非常好的时机来干嘛呢？这个词我觉得很棒， self reinvention， 或者你就 reinvent yourself。 我不知道中文有没有很漂亮的一个词来去翻译它、哦、invent 是创造， reinvent 就是再创造一次。有时候我们讲说你在这个环境中，哎呀，你有一个你不小心犯了一些人际关系上的错误或之类的，然后大家可能对你的印象不太好啦，然后你变成在人际上被孤立啦， you become isolated， you feel like you are an outsider， OK， you feel alienated from your peers。 这时候或许换个地方，然后你把以前犯过的错收一收起来，不要再犯，我们就会说 you are reinventing yourself。 这个词在英文的世界里是很常听得到的，我相信我们华人世界也是有，只是我不太知道该怎么说它。所以 reinvent yourself 这个词很常听得到，把它学起来。所以他把它变成一个 self reinvention 也还不错。OK， 所以他说：“哎，你进了大学，大学是一个很完美的地方来 self reinvention。”OK， 好，所以而在他的 case 可能不是 reinvention， 而是 self invention， 因为他从来没有创造出自己过，他没有真正的活过，所以他不需要 reinvent。他需要的是 invent， 蛮有创意的，我觉得。好 ，OK。然后他说：“哦，你好成绩，你应该是觉得要庆祝啊，因为你很棒。”OK， 好。所以下面讲的这些啊，大概 OK 了，我觉得大概也不用再看下去了。我觉得这里还不错，他的建议是蛮不错，就是这个 reinvent self 这个部分。好，我们看到这里大概差不多了。你呢？你觉得你的人生中有没有后悔呢？我刚前面有聊过一下下，如果有的话我们下面可以讨论一下。好 ，So thank you for watching。那我们明天见。